色泽金黄的塔香三杯鸡，咸中带甜，传统蛋仔面，闻到味道就知道是纯正台湾味，或是来一杯清爽台啤解思乡之情。随着大陆暂停台湾食品进口一波接一波，在大陆经营台菜的餐厅也要自寻方法找出路。一个鸡汤，一个虾仁黄豆。知名连锁台湾餐厅在北京开店，像是鸡汤要做出台湾香嫩鸡肉，也持续在大陆寻找业者合作，复刻出好吃台湾味。为了避免八宝饭等传统甜点受到影响，就要天南地北找食材。像有时候我们八宝饭里面的有一些配料啊，我们会试着用不同的天南地北的食材来尝试。除了要找各地食材做出台湾味，酱料也是关键。肉燥饭的精髓肉燥，或是提味的胡椒酱料等，无法从台湾进口，只好转移技术到大陆调配出经典台湾味。乌鱼子现在更是没有台湾货源，相关料理只好从菜单中消失。专门卖台湾零食和饮品的超市老板也担心，台啤和黑松等饮品现在因为有库存可以卖，之后可能就没货了，未来可以吃到的台湾味选择恐怕越来越受限。记者李晴、陈志茂北京采访报道。劳力后自己需要睡眠，睡前30分钟来包梦梦水，放松心情，舒缓焦虑，帮助睡眠，让你睡得好，精神就好。充饱电再出发，辣气的推荐代码 CPI 567，还有主播出任务 CPI 444。